Hello， 各位同学，欢迎回到本课程。本单元是会介绍模拟器的下载与使用。我们开开心心的做了一个 App， 或者是我们修改了一个部分之后，我们想要看看它的成果或它的效果是不是我们所想象的。那这时候有几种方式可以拿来做测验。假如你有安卓手机的话，你可以借由打包 APK 的方式直接安装到自己的手机上。那打包 APK 的方式也有两种，第一种是它帮你打包，就是 APP Inventor 这个网站它帮你打包成 APK， 并且显示 QR Code， 就像这样，你点下去之后它就会跟你说它帮你打包成 APK，也就是安卓手机上的执行安装档的进度。那这个会取决于 APP Inventor 2的伺服器的处理速度，就是说假如有很多人在请他帮忙的话，这可能他的速度会比较慢一点。那第二个他会牵连到的是我们的网络速度，有的人是用 WiFi，有的人是用实体网络，有的人是用 4G 在上网，那不同的速度也会影响到它的打包进度。好，那打包完了之后，假如你是选择 QR Code， 它就会是像这样，会跳出一个 QR Code 的位置，那这时候你就用你的扫描器，你的安卓手机上的扫描器，把它扫这个 QR 码之后，它就会有一个连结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你刚刚做好的 APP 的 APK 安装档把它下载到你的手机上，然后再点选它直接安装在你的手机上头。这是第一种打包 APK 下载到我们手机上的方法。那假如说你觉得这样子要等 QR Code 显示扫描再下载到手机比较麻烦一点的话，那你有第二种方法，叫做打包 APK 并下载到电脑，那这时候它的动作跟打包 APK 显示 QR Code 也很像，它唯一的不同是它这时候打包成 APK 的那个安装档它就会问你说，你要下载到档电脑的哪个地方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按下去了，那你就会发现它前面所秀的这个跟刚刚打包 APK 是一样，就是它会秀你的打包进度，然后这时候你就要花一点点的时间来等待它来做下载。那一样它也是取决于 APP Inventor 网站伺服器忙不忙碌跟我们网络的速度，有的时候你会觉得怎么会等那么久，那就有可能是 APP Inventor 的伺服器比较忙，或者是我们的网络速度瞬间变得比较慢，所以它所花的时间也会比较久。那另外一个是假如我们的 APP APP 的程式做得越复杂，或者是你放在里头的资料量越多，像是你只要放了很多的图片很多的影音档的话，它也会打包进度也会跟着比较慢，因为它都是要先把我们的所有素材先上传到APP Inventor 的网站伺服器，然后它再帮我们打包，打包回来之后再回传 APK 给我们，就像现在这样子，它打包完之后它就会回传给我们说，请问一下你要把你的 APK 把它下载到哪边。好，那假设我们把它丢到我们的下载位置好了，按储存，它就会把这个 APK 下载到我们的电脑上。好，那下载到电脑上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打开我们的下载这个地方，你就看到这里有个 APK 的档案是刚刚所下载下来的，那这时候你就可以用 USB 连接线把你的手机跟电脑接起来，然后利用传输的方式把这个档案传到手机上，那同样在手机上点选两下然后就可以做安装。那点选两下之后，有的时候有些可能会有些安全的考量，就是他会说，不明的安装程式是不能安装，你要去设定的地方把它解开来才能做安装。好，这个是当你有
安卓手机的时候，你可以用这样实体的方式直接装到我们的手机上，然后来做测试。那假如说你不想安装到自己的安卓手机上，或者你是用 iOS、iPhone 或 iPad 的同学，那你这时候还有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使用模拟器，就是使用模拟器。好，那他用模拟器的话呢，有两种方式。第一种方式是在你的手机上装模拟 APP Inventor 的模拟器，那它叫做 AI Companion。那这个部分你可以在 Google App 的 Google Play 这边，你可以找到 MIT AI Tool 的 Companion， 这个你就可以借由它来做模拟，也就是说在你的手机上装了一个 APP Inventor 2的模拟器。那当你执行了之后，比如说你按下去之后，它会跟你说，欸，你可以扫这个 QR 码，然后你的编码有这个顺序，那你只要在你的手机装了这个 APP 之后，你就在这边，你看你就可以 scan QR 码，或者是你用输入的方式打入你的程式码，那这时候它就会秀出你所做出的范例的状态。好，这个就有点像是在手机上再装个模拟器，然后再去模拟的应用程式。好，这是模拟的方法。那这个也是限制在模拟器的部分。好，那这样子同学可能会觉得说，哇，那这样我还要再用只手机来模拟，也有点麻烦。那没关系，它还有第二种模拟的方法，叫做模拟器 Emulator。那这个模拟器呢，你这样直接点它，它是没有效的。你必须要先到 App Inventor 它的网站，它你搜寻一下，它会有个 Installing and Running the Emulator in AI Tool。好，那这个它就是说，你要先安装这个模拟器之后，你就可以在你的桌机上面执行 App Inventor 2的模拟器。那这个模拟器呢，它有不同的环境，像是你是 Mac OS 的，或是你的 Windows 或者 Linux 都可以安装，都可以安装。那安装的步骤，它就会在下面这边做说明。那基本上就是你下载之后，那个程式一直点下一步，然后它就会帮你安装完。那安装完之后，就会有一个像是这样的一个符号，像是这个符号，它叫 AI Starter。你点了它之后，它就会去跑背后模拟器需要的一些资料，或者是要预设先跑起来的一些少部分程式。那跑完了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用刚刚所看到的，我们在这边选择模拟器，然后它就会呼叫我们刚刚装的 AI Starter， 然后它就会开始启动。启动就看到它有很多的英文的指令正在跑，那就是在帮你准备它的模拟器。那跑完了之后，它就会像是这个模样，它就会启动一个虚拟的手机，然后你的手机所做的东西，它就会把它做出来。好，那但是这个模拟器它会很吃硬体的资源，像老师在以前有的电脑教室，它会发生跑不太动，或者是说它网络不好的时候，它就很容易断掉，然后会需要去重跑，它就需要去重跑。那这个要不要安装，就看你的电脑能不能执行。所以同学们，你可以先试试看，说，我先用这个模拟器看看，说，它跑不跑得起来，或者是它会不会经常断掉。假如你会遇到跑不起来或经常断掉的话，那没关系，老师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可以教你，那就是我们可以在你的桌机上去装一个叫做夜神模拟器的一套软体。那你可以在 Google 上面打这个夜神模拟器之后，那你就可以到它的官网这边。它这边它就是一个安卓模拟器的电脑版的下载。好，那这边它就可以选择，你是 Windows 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下载。假如你是 Mac 的话，你就要需要在这边，在 Mac 这边打开来，然后下载 Mac 的版本，好，那这个下载呢，它还蛮大的，所以老师先把它下载下来在这边。它有300多MB。那你下载完了之后，基本上你就是点开来，然后你就按确定，
好，那接下来你假如有安装过的话，他就问你要不要覆盖；假如没有安装过的话，他就会问你说要不要安装。那你就按下一步、下一步、下一步，基本上也是一样，一直按下一步，他就安装完了。好，那老师已经先安装，因为他安装也需要点时间，所以我们就省略这个安装的时间，我们来直接看安装完了之后，安装完了之后，他的第一次执行，他会像是这样子。它会以平板的方式来呈现，那它这个速度也是取决于我们电脑的速度跟网络的速度。那因为它会先下载一些最近流行的游戏 APP 来当作是我们的一个画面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刚刚在下载的时候看到有个游戏的背景，或者是说在桌面上有这个最新的游戏，像是我们这边所看到的最近广告蛮常看到的这些游戏等等。好，那它打开来是 APP 版，是平板的模式。那我们呢现在是做手机 APP， 所以我们要把它改成是手机的模样。那手机的模样我们可以在这里右上角这边有个设定的符号，你点下来之后，然后你这边你可以自行的去调整。那我们因为我们要改成手机的模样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改成是这里，在性能设定这边点开来，这边有个平板的模式，你把它调成手机版。好，你把它调成手机版，那其他的基本上可以用预设的。那你只要对这些内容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再去参考，再去调整。好，那我们就先用最简单的方式，就用它预设的把它改成手机版，然后保存设定，然后立即重启，就是你改成从平板改成手机，你也要把它重启。那这时候它就会再重新启动，所以你就看得到说，它重新启动，它就变成直条了，变成手机的模样，变成手机的模样。好，那变成手机的模样之后呢？那这时候我们刚刚在前面已经有在这里已经有把我们的东西打包成 APK。你因为我们现在是用安卓模拟器的部分，那这个安卓模拟器呢，它是另外一个独立的模拟器，你就把它想象成这是你的虚拟手机。那虚拟手机它是需要装 APP 的，那刚刚我们已经有下载下来，那这时候我们只要去点这个我们刚刚下载打包成的 APK 这个，把它点两下之后，你就会看到它这边就会自己帮你安装应用程式，把它装到我们的手机这个模拟器上头。那你就可以看到说，刚刚我们做的这一块 APP 它就真正被执行到这个手机的模拟器上。那这时候你就可以按它，然后看它的反应，或者是让它变成其他的颜色，或者再变其他颜色等等。那这个是我们这个单元所介绍的模拟器下载与使用。那目前以老师自己来说，老师大部分都还是以夜神模拟器为主要的模拟器，因为一来这个模拟器你只要打开来之后，你就可以一直放在这边，它就可以一直执行。那只要你做完任何事情，你只要把它打包下载之后，那你就在我们下载的地方点两下，它就会自己安装变成最新的版本。这个还蛮好用的，然后可以给同学们参考。那希望你会喜欢这个单元。